孩子咳嗽不停，做妈妈好难。除了外感咳嗽，内伤咳嗽有哪些症状？什么药能用，什么药不能用？宝妈如何分辨？上一期节目中我们讲到，中医将咳嗽分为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两大类，还讲到了中医如何辨证论治小儿的外感咳嗽。这一期我们讲一讲关于内伤咳嗽的辨证论治，以及一些特殊类型的咳嗽如何调理。因脏腑功能失调、内邪肝肺所导致的咳嗽，我们称之为内伤咳嗽。内伤咳嗽的病程一般比较长，起病呢比较缓，病势缠绵，常虚实夹杂。小儿的内伤咳嗽多由痰湿、痰热、气虚所致，所以内伤咳嗽又分为痰湿咳嗽、痰热咳嗽和气虚咳嗽。这里需要注意的是呢，内伤咳嗽还包括肝火犯肺、阴虚咳嗽，但是由于小儿相对少见，我们暂且略过不提。内伤咳嗽中的痰湿咳嗽，多由于小儿脾弱，或者饮食贪凉饮冷，或者因为饮食不节损伤了脾胃。我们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当小儿脾胃受损的时候，不能够正常的运化水湿，导致体内的痰湿积聚，蕴结于肺，就会出现痰湿咳嗽。痰湿咳嗽多表现为咳嗽痰多色白，或者质地清晰，或者粘稠，也可以伴有食欲不振、恶心、干呕的情况。这个症候呢，多见于下呼吸道感染的情况。在治疗的时候以燥湿健脾、化痰止渴为主。常见的中药方是二陈汤。痰湿性咳嗽呢，往往含有脾虚的症候，伴有食欲不振的情况。那么在调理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还可以选用红曲、陈皮、炒薏米，用这些进行煲汤，熬煮药食，去给孩子饮用，可以有效的缓解痰湿咳嗽。痰热咳嗽多是因为感受热毒之邪，直接侵及肺脏，肺功能失调，或者因为外感咳嗽失之物质而得。痰热咳嗽主要表现为咳嗽咳痰量多色黄，质地粘稠，或者呢痰中带血，或咳痰腥臭，严重呢可能会出现喉间痰鸣，或者气促、胸胁胀满、咳实胸痛。这种症候呢，多见于气管、支气管炎的重症或者肺炎。治疗的时候以清肺化痰为主。常用的中药方剂是清津化痰汤。这种咳嗽，我们平时呢就可以去买一点蜜桑白皮、折贝、蜜子苑，给孩子熬水饮用，效果还是不错的。气虚咳嗽多是由于平时肺气亏虚，又感受外邪而发生气虚咳嗽，多见于免疫力低下的儿童。气虚咳嗽表现为咳嗽乏力，咳痰质地清晰，没太有精神，出汗呢也比较容易多，
容易感冒。治疗的时候以益气固表、止咳化痰为主。我们常用的中药方剂是六君子汤和玉屏风散。在家里呢，我们也可以用黄芪、茯苓、陈皮给孩子来熬水饮用，对于小儿的气虚咳嗽也有很好的调理效果。临床上现在比较多见的还有一个小儿的过敏性咳嗽。中医上，过敏性咳嗽是介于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之间的一种虚实夹杂型的咳嗽。肺脾肾三脏的功能不足，痰饮流浮是本病发病的主要内在因素。气候的变化、饮食起居的不规律，还有接触异物、吃太多的生冷酸咸的食物，常常是一些诱发因素。它有这样几个特点：小儿在活动的时候，在说话的时候，或者在大笑的时候，就会出现咳嗽；或者小儿出去玩遇到冷风的时候，也会出现咳嗽。这一类咳嗽可以用一些中药药茶的方法进行调理，一般可以用桔梗、蜜枇杷叶、木蝴蝶、黄芪用它来泡水，然后也可以加一点百合或者川贝，代茶饮，经常润喉。讲到咳嗽的预防，我们家长还是有很多工作可以做的。首先要了解孩子的体质，你是寒性体质，还是热性体质，还是湿性体质，要有针对性的调理治疗。同时，在不同的季节，孩子的发病一般也有相应的规律。比如说，春天风比较大，裹挟很多的微尘和花粉，进入气道就会引起气道的高敏反应，容易出现过敏性咳嗽，或者诱发咳嗽变性哮喘。到了夏天比较热，就容易出现风热的咳嗽。有些孩子在晚上睡眠的时候感觉热，空调开的度数比较低，又容易导致寒性咳嗽。到了秋天，秋高气爽，但非常干燥，在这种情况下，燥邪容易伤肺，而出现风燥性咳嗽。到了冬天呢，每一次寒流的到来都容易导致一些风寒性咳嗽的出现。所以说，在不同的季节，我们也要根据不同的天气状况来进行适当的应对。多数情况下，在冬春季节咳嗽的发病率比较高，所以说家长首先做到的就是给孩子进行科学的防护。比如说在春季外出可以给孩子戴口罩，在夜间呢注意避免孩子蹬被子，保证不受凉，避免在冬季过食寒凉的食物，比如说冬季吃雪糕、冰激凌，或者吃过多的寒凉水果，这样同样也可以导致孩子的脾胃虚弱，引发咳嗽。饮食呢也要规律，避免暴饮暴食，可以避免小儿消化道的一些疾病，从而可以避免食管反流而导致的咳嗽。在日常生活中注意调理，做好防护，防止小儿咳嗽，自然也就不难了。